桌上尽摆蜡烛。鬼月十六种祭祀禁忌，拜错恐摔着年星号码数，但卷全踩雷。农历七月，鬼门开，这天家家户户、公司企业都会照传统习俗，准备满桌好料来祭祀好兄弟。不过你知道准备贡品时有哪些东西若拜错恐摔整年吗？清水梦国际塔罗小梦老师对此指出，鬼月其实隐藏着十六种祭拜禁忌，其中像是麻薯、蛋卷等看似简单又吉祥的小点心，即便其他节日都非常适合拿来拜，但鬼月一拜下去恐导致事业脆弱无力，要多加留意哦。一、不可放鞭炮，当心炸到好兄弟。二、拜鱼尾要大，代表事业规模越大，反之太小等于事业规模小，因此鱼尾不可小。三、鸡跟鱼都要完整，不可切开。四、不要拜发糕，代表好兄弟会一直发一直来。五、不要拜芭乐，取同音等于会被开芭乐票一指支票跳票。六、不要拜番茄，否则恐容易犯血光。七、不要拜鸭蛋，鸭蛋代表到苏州卖鸭蛋，不吉祥。八、不要拜黑皮蛋，会遇到黑心客。九、不要拜粥，小心绩效稀疏。十、不要拜释迦，释迦牟尼的头部一拜，拜了会头痛。十一、不要放蜡烛在桌上，会前途微弱。十二、不要拜烤太焦黑的鸡，取谐音代表烤鸡差。十三、不要拜莲雾，代表前途茫茫雾雾。十四、不要拜麻薯，拜麻薯工作会较软弱无力。十五、不要拜蛋卷，事业较脆弱。十六、不要拜猪肝，拜了一整年会遇到黑心肝的顾客或老板。参考来源：